是婚紗當天，我突然暈厥，醫生說我慢性中毒。原來中醫世家出身的未婚夫為了和師妹在一起，偷偷給我下了藥。面對我的質問，他輕蔑一笑：“是你太不懂事，什麼都要和晶晶爭。你已經不是小孩子了，好好在家準備嫁人就行了。事業上瞎折騰什麼？”我默默不說話，變得乖順溫柔，只不過在他的藥膳裡加了點料。大家好，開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給人間煙火點個訂閱，我將會分享更多優質的內容。孔女士，經過我們的醫院檢查，發現你血液裡含有微量有毒元素，由於您新陳代謝較慢，所以毒素都在體內沉積，才會出現暈厥的情況。經過我們對您隨身物品的檢查，確定是這個香囊造成的。醫生的話讓我的心一陣刺痛。這個香囊是男友葉琛為我調理身體專門研制的，他是中醫藥世家傳人，家裡有養生的傳統。陽光灑在我的身上，我卻覺得身處寒冰地獄。我正掏出手機，正準備給他發消息，手機鈴聲就響了。葉琛嗓音低沉：“欣欣，你在哪？我路過你店裡，發現你今天沒去上班了。”我眼底一片冰涼。昨天不是跟你說了，我要是婚紗？葉琛停頓了一會，語氣敷衍：“我最近太忙了，不小心忘記了。反正都是你穿，你自己決定就好。試穿完趕緊回我家一趟。奶奶說最近食慾不振，你回去給她做幾道藥膳，順便照顧照顧我爸媽。我們馬上就要訂婚了，你又沒有家人，還不趕緊在他們面前好好表現一下，多討他們的歡心。”我還想說什麼，對面已經掛斷電話。到底是從什麼時候開始，他變得對我沒有耐心？是以為我是孤女後，還是沈晶晶出現之後？思緒回籠，我朝葉琛家走去，疾馳的摩托車蹭掉了香囊。我愣在原地，直到看着他被往來的車輛徹底碾碎，連帶着我對他的愛意也碎了一地。破天荒的我沒有去葉家照顧他一家老小，反而回了自己的小家，打算和他好好談談。可直到夜裡12點了，等於葉琛還沒回家。自從沈晶晶出現後，他回家的時間越來越晚。就在我即將入睡時，玄關傳來狗狗的叫聲，伴隨着沈晶晶嬌俏的聲音：“師姐又睡着了。”葉琛嗤笑了一聲：“能不睡着嗎？就這藥量，一頭豬也該睡了。知道你要來，我怎麼能讓他破壞我們的好事？”我渾身冰冷，本就僵硬的心徹底沉入谷底。突然腳步聲離我越來越近，我躺回床上裝睡。很快旁邊的床鋪下沉，緊跟着傳來不堪入耳的聲音。我死死咬住下唇，直到口腔裡滿是血腥味。房間漸漸安靜，我鬆開嘴唇，咽下鮮血，心卻無法平靜。我和葉琛相識於大學時一次意外的拼車，那時我暈車嚴重，司機卻非要繞道去接葉琛。在又一次急剎後，好車門打開，我直接吐了。司機氣急敗壞地訓斥我：“小姑娘，你看着斯斯文文的，怎麼幹這麼惡心的事情？你這搞得我怎麼做生意呀？”副駕駛的阿姨也幫腔道：“是啊，知道自己暈車出門還不做好準備，還大學生臉，書讀到豬屁股去了。”我羞紅了臉，不敢抬頭面對。這時一雙手伸到我面前，遞給我一個香囊。“對不起，是我突然開門嚇到你了。這個香囊你拿着，可以有效防止暈車。這裡我來負責清理。”我抬頭望着他，那抹溫暖燦爛的笑容深深地烙印在我心裡。可那麼愛我的葉琛，為什麼會變成現在的樣子？我閉上雙眼，不願面對，心卻一點點沉下去。第二天清早，
廚房裡傳來葉琛和沈晶晶打情罵俏的嬉笑聲，我心裡一陣發酸。葉琛轉頭看見我，僵硬了一瞬，立馬恢復正常。你醒了？晶晶等你好久了，一大早就來了，說要和你一起探討研究新菜品。滿口謊言的男人，其實是一夜沒走吧？沈晶晶熱情地走過來，想拉我的手，我直接避開，去餵寵物狗小寶吃狗糧。沈晶晶委屈地朝葉琛嘟了嘟嘴，葉琛皺起眉頭，不悅地看向我，端着早餐走出來為沈晶晶解圍。欣欣，先過來吃早餐。剛坐下，就聽見沈晶晶驚呼：哇，葉琛哥哥親手做的早餐好豐盛，好美味啊！真羨慕師姐找到了這麼好的男朋友，不像我，到現在還沒談過戀愛，只能和小寶一樣吃狗糧。葉琛滿臉寵溺地看着沈晶晶，你要是喜歡，可以經常過來，欣欣最喜歡分享了，不會介意的。再說你是她師妹，照顧你天經地義。兩人含情脈脈地相視一笑，仿佛我才是外人。明明葉琛廚藝也不錯，可我們相愛後，他進廚房的次數少得可憐。原來愛與不愛真的那麼明顯。就連早餐準備的都是沈晶晶愛吃的皮蛋瘦肉粥，而我最討厭皮蛋。以前他追求我的時候，我們經常在食堂偶遇。我因為受不了皮蛋的氣味，早餐只選擇喝白粥，同學們都不理解我。白粥有什麼好喝的？寡淡無味。欣欣，你就是不懂欣賞，還學廚藝專業，能學明白嗎？我不願多次解釋，只好一個人默默地坐在角落。他端着白粥坐到我旁邊，摸了摸我的頭。白粥健康，比皮蛋瘦肉粥更適合當早餐呢。這一陪就是3年。我心裡滿是感動，這就是我想要的愛情。看着現在葉琛品嘗皮蛋瘦肉粥時自然的模樣，我夾起油條，苦澀地笑了。原來一個人的口味真的可以隨時變換。葉琛突然開口說道：馬上我爸媽就要邀請親戚來家裡做客了，欣欣，你請幾天假去我家幫我媽做飯，他們都說你做的藥膳好吃，這次多做幾道。他理直氣壯的態度，仿佛我只是一個花錢雇來的保姆。我面無表情的拒絕，這次你找其他人吧，我有事。葉琛像是沒想到我會拒絕他，眉頭緊皺。要是從前，我早就巴巴的沒好菜上他們家準備去了。你一個廚子能有什麼事啊？他不耐煩的催促。什麼事能比舉辦家宴更重要啊？不行就推了，我已經答應我爸媽了。你不去，他們會對你有意見的。你還想不想快點訂婚了？委屈不斷上湧，努力壓制住淚意。我要去參加藥膳爭霸賽，沒空去為你們家做飯。沈晶晶聞言一愣，滿臉笑容。師姐，你也要去參加這個比賽啊？好巧，我們師出同門，派一個代表去就行了。師姐，你馬上就要訂婚了，還是不要給叔叔阿姨留下不好的印象，退賽吧。葉琛的臉色徹底陰沉，聲音慍怒地看向我，聽見沒？晶晶人比你小，可比你懂事多了，這麼大的人了，孰輕孰重都分不清，趕緊退賽，回去做飯，聽見沒？看着兩人一唱一和的樣子，我突然覺得心好累。我站起身來，留下一句絕對不可能，轉身離開。還沒走幾步，就聽見身後葉琛掀翻桌子，對着我的背影咆哮：那你去吧，別人誇幾句就真以為自己天下無雙了，我等着看你是怎麼丟人現眼被淘汰的。我最後一句勸你不去準備家宴，訂婚儀式就取消。我直接忽視他的威脅，關上了門。和這樣的男人訂婚，我不稀罕。當我出現在比賽現場的時候，正摟着沈晶晶打氣的葉琛面露震驚，猛地鬆開了沈晶晶。你怎麼會來？我冷眼看着他，
所以你是希望我被蒙在鼓裡，錯過預賽是嗎？還真是辜負了你私自向賽制組幫我申請退賽的舉動。幸好賽制組工作嚴謹，昨天我收到了賽制組打來確定我是否真的退賽的電話，不然真的要被葉琛得逞。我看着眼前變得面目全非的男人，只覺得一片真心餵了狗。葉琛還一臉失望：欣欣，你為什麼會變成今天這副樣子？你為什麼非要和晶晶爭啊？安安心心準備當新娘不好嗎？老人還一直霸占着位置，是時候該給新人讓讓位了。葉琛說的沒錯，我是應該給新人讓位子了，畢竟早就沒有我的容身之地了，不是嗎？我不願與他糾纏，轉身就要離開，卻被他攥住手臂往外拖。你來了，我也有辦法讓你參加不了比賽。我拼命掙扎，不少人的目光都匯聚在我們身上。葉琛臉漲紅，施加的力氣更大了。直到安保出現，他才鬆開我。他惡狠狠的眼神刺在我身上，只想替身後的沈晶晶掃清障礙。你贏不了的孔欣潔，看着為了別的女人歇斯底里的葉琛，我麻木的心再一次刺痛。比賽馬上開始了，所有參賽者需要快速辨認出幾百種中藥材，並寫出功效特徵。我自幼和這些東西打交道，很快就提交了答案。比賽結束，我和沈晶晶都順利晉級半決賽。看來葉琛沒少為他突擊訓練。到家時發現葉琛也在，他還把奶奶也帶來。看着和藹可親的奶奶，我的心軟成一團，數不盡的苦澀和委屈。和葉琛在一起，我父母不同意，於是我為愛奔走，離開了家，也從來沒和葉琛提到我的父母。葉家父母都以為我是孤兒，對我的態度很冷淡，只有奶奶全心全意對我好。奶奶朝我招招手，將我摟在懷裡。欣欣，聽說你順利晉級比賽，奶奶為感到你驕傲，這臭小子都不知道給你買束花慶祝。說着還拍了葉琛一下。其實他買了，只不過不是送給我。就在1小時前，沈晶晶就發了朋友圈，有人寵的感覺真幸福，收到某人送的慶祝禮物了，我最愛的玫瑰。葉琛將我拉到一旁，塞給我一個小盒子，不自然地摸了一下鼻子。對不起，欣欣，是我錯了，不該對你發火的。你最近頻繁用刀練習，手都長老繭了，我專門為你調製了軟膏，你就原諒我吧。有奶奶在一旁，我默默地收下了。想起之前葉琛說奶奶食慾不振，我主動進廚房做了藥膳，完全沒看見葉琛眼裡複雜的神色。做好藥膳後，葉琛非要從我手裡接過，下一秒，滾燙的藥膳直接倒在了我的手上。啊！我一雙手瞬間長出血泡，灼燒的痛意撕心裂肺。對不起，對不起，欣欣，我不是故意的。葉琛一臉緊張，眼裡閃過一絲掙扎和愧疚，將我的手放在冷水下降溫。看着如此貼心的葉琛，我還天真的以為他回心轉意了。從燒傷科取完報告出來，我看見葉琛進了樓梯間打電話，好奇心驅使着我輕手輕腳跟上前。可聽到他的通話內容，我整個人如遭雷擊，渾身血液凝固，不可置信地愣在了原地。這是我最後一次這樣對他，他不會再參加比賽了。你安心準備吧。我將報告攥成一團，不知不覺已滿臉淚水。為了沈晶晶，他不惜利用奶奶，仗着我愛他，不惜這樣對我，我就是個徹頭徹尾的笑話。1個星期後，他和沈晶晶兩人衝到我店裡，將晉級名單甩在我臉上。為什麼名單上還有你的名字？你明明就沒有參加比賽。我冷靜地撿起名單，反問他：你作為我的男朋友，我晉級了，你不為我感到開心嗎？
葉琛一時語塞，他以為故意燙傷我的手，我就無法參加接下來的刀工比賽環節。周圍的食客偷偷竊竊私語起來：什麼情況？到底誰和誰是一對啊？你沒聽孔師傅說是她男友啊？這個女的真不要臉，破壞別人感情還找上門來。我呸！我瞧着還有點眼熟啊！天哪，是網紅沈晶晶。沈晶晶趁機躲在葉琛身後，委屈地說：師姐，我知道你很厲害，也瞧不上我，但也不用買通食客來侮辱我。為了贏，放下尊嚴做下賤的事，才令人不齒呢。你對得起葉琛哥哥的一片深情嗎？葉琛聞言，臉色一僵，狐疑地看着我。我自嘲一笑，不敢置信我在他心裡居然是這麼不堪的人。我冷冷看向兩人，滾出我的店，這裡不歡迎你們。他臉上青一陣白一陣，支支吾吾地開口：師姐，你心虛了，要不然怎麼解釋這件事？該不是比賽作弊了吧？我剛要開口，就被食客給打斷了。你們兩個憑什麼這麼誣陷孔師傅？出示獲得含金量高的比賽證書，就可以免賽刀工，進入最終決賽。你連這都不知道，還敢在網上自詡藥膳西施？我看你就是沽名釣譽，單純是來博流量的吧？面對大家的指責，兩人灰頭土臉地走了。日子一天天過去，很快就要決賽了，他們沒有再出現，我隱隱感到不安。剛下班，葉琛的電話就打過來，他告訴我小寶不見了，叫我趕緊回家。他現在在小區下面尋找。我匆忙回到家，翻遍每一個角落都沒找到小寶。就在我要出門找的時候，房門被鎖上了。我使勁扭動門把手，卻絲毫沒有作用。放我出去！葉琛，你在幹什麼？我瘋狂拍門。小寶到底在哪裡？沈晶晶幸災樂禍的聲音從門外傳進來：在你肚子裡呀！那天葉奶奶給你送餐的時候，你不是還吃得很開心嗎？哈哈哈哈！好一個主僕情深，真是一條好狗。只是那時血濺的到處都是，惡心死了。我腦子一片空白，嗡嗡作響，失去了最後一絲力氣，癱倒在地上，彎腰嘔吐。小寶是我和葉琛上山採藥撿回來的一條流浪狗，剛到家的時候還是一隻小狗仔。我給它餵奶粉，給它梳毛，陪它玩，在它身上傾注了我所有的愛。明明葉琛也是啊，為什麼要這麼殘忍？葉琛，你特麼還是個人嗎？遇到你真是我和小寶的不幸，我絕對不會放過你們這對賤人的。你們給我等着，我一定要讓你們付出慘痛的代價。葉琛隔着門還義正言辭：別再鬧了，都是因為你不聽勸告，一意孤行，才會造成今天的局面，全都是你的錯。你就在這好好反省吧。說完，兩人揚長而去。我雙眼猩紅，翻出手機撥通了電話。我想好了，我可以回去，但我要你先幫我做件事。就在即将宣判沈晶晶獲勝的時刻，一道中氣十足的聲音打斷了主持人的台詞：慢着，真正的比賽才剛剛開始。我跟着老者出現在比賽現場。葉琛和沈晶晶看到我的瞬間，笑容凝固在臉上。沈晶晶立馬質疑：評委，比賽已經結束了，孔欣杰遲到了，我已經是勝利者了。老者摸了摸鬍子：不是說規定時間到就可以啊？我看時間還沒到吧。幾位評委仔細研究一下規則，宣布比賽繼續。沈晶晶大呼黑幕，卻被葉琛拉住安撫，看來還是有後招。果然正是比賽時，我面前是賽制組提供的中規中矩的藥材，而沈晶晶面前卻是葉琛偷偷換掉的頂尖藥材。有關沈晶晶的一切，他都格外在意。比賽結束，評委們品嘗之後，紛紛認為我應當成為冠軍。
沈晶晶臉色一白，以為自己聽錯了。評委看着她，語重心長地說了一句：“再頂尖的食材也比不過真正精湛的廚藝。況且在你的藥膳裡，我沒有感受到你的用心。”沈晶晶搖搖欲墜，倒在葉琛懷裡。我走過去，啪，一記耳光扇在沈晶晶臉上，她滿臉的不可置信。葉琛將她護在懷裡，冷冷地看着我：“你瘋了？給晶晶道歉。那個男人是誰？你為什麼一定要跟一個小姑娘計較？你師父就是這麼教你的嗎？”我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的男人，直接給了他一巴掌。他明明知道師父是我最不願提及的傷疤，當初為了和葉琛在一起，因為他爸媽想要一個職業更體面的媳婦，我萌生了退出師門的想法。師父看出來我的想法，極力勸解我，可我鐵了心要走，才會把師父氣得病倒。我為了葉琛放棄了那麼多，他從來都看不見，他的眼裡只有沈晶晶。葉琛的話就像一把鋒利的刀，狠狠地扎在我心上，直到千瘡百孔。我看向葉琛，心中再無一點波瀾。我們分手吧。他面上露出一點慌張，很快掩藏好。亂說什麼？這是你為了沈晶晶第無數次傷害我。葉琛，我對你只有無盡的恨意。我痛恨老天為什麼讓我遇到你這個人渣。我一步步向他逼近，我痛恨我為什麼要遭遇這一切，為什麼認識你之後會一切變得這麼不幸。葉琛的臉色徹底失去血色，我深深地看了他們一眼，這只是一個開始。我們走着瞧。第二天，全網的瓜民都沸騰了。昨晚一則網紅西施未贏比賽賄賂節目組的消息衝向熱搜，附帶一條模糊不清的視頻，全網都在扒主人公。作為嫌疑對象的沈晶晶們都不敢出了。葉琛找到我的時候，我正在佩服網友的速度。幾日不見，他滄桑了很多，衝過來抓住我的肩膀：“欣欣，我知道你不喜歡晶晶，可這次你一定要幫她。她現在門都不敢出了，只要你肯幫她，我們馬上就結婚好嗎？”他到現在還以為他的妥協可以讓我心軟。我終於查清楚為什麼葉琛對沈晶晶這麼好。一切的轉變都是源於3個月前，葉琛出了車禍，醒來時發現沈晶晶在他身旁照顧他，每天給他帶藥膳去滋養，愛可真是又廉價又盲目。我5年的心血抵不過他出現的3個月。況且事情真的像沈晶晶說的那樣嗎？難道葉琛就沒發現車禍發生後我腿上的傷疤嗎？是我救了他，是我拖着病體給他精心準備藥膳。我嘲諷地勾起嘴角，避開他的手。好啊，去準備記者見面會吧，我來幫他澄清，畢竟她是我的小師妹。葉琛喜上眉梢。沈晶晶以為自己馬上就要洗脫冤屈了，還專門打開了直播。所有人都以為我還是葉琛身邊的舔狗。我站在記者包圍圈中，看見沈晶晶志得意滿的樣子，笑了，打開話筒，鄭重地說：“我實名舉報沈晶晶女士和葉琛先生賄賂工作人員，行不正之風。”全場譁然。我迅速按下 U 盤啟動鍵，很快大屏幕上就出現葉琛為他作答第1題以及決賽裡更換藥材的全部經過，甚至還有意外之喜。為了看小寶日常安裝的監控，拍到了他們倆偷情的影像。原來在我昏睡的那些日子，小寶發現了他們的奸情，所以對沈晶晶充滿了攻擊性。每次他一出現，小寶就會衝上去朝他叫，試圖趕跑他，每次都會被他們一腳踢開。最後一次，沈晶晶穿着高跟鞋踢了小寶，他再也沒有醒來。我看着視頻裡一動不動的身影，淚水已經糊了滿臉。如今終於可以為小寶報仇了。
沈晶晶見狀想離開，卻被淹沒在閃光燈下，醜態全被直播記錄下來。彈幕裡瘋狂閃過辱罵她的話，記者也猛烈地攻擊她。我無聲地說了句：“手下敗將。”沈晶晶徹底失控，嘶吼着朝我襲來，卻被層層記者擋住。葉琛接完電話後一直注視着我，我面無表情地避開他的視線。看來計劃已經成功了。散場後，葉琛在門口等我。是你幹的對吧？你為什麼要這麼做？你會毀了我的。你故意向我隱瞞你廚王接班人的身份。你從來就沒愛過我。現在趕緊把藥材採購的合同搞回來，不然我們真的沒可能了。我不禁發笑，這個男人真的又普通又自信。我蔑視地看了他一眼，不想再和他交流。他想追上來，被保鏢一把攔住。我停下腳步，微微轉頭，趕緊把放在我家的那堆東西拿走。房子馬上就要出售了，錯過就去垃圾桶裡找吧，看着就讓人反胃，和你一樣惡心。是時候該離開這個傷心的地方了。可惜被葉琛給絆住了腳。我正在準備餐廳的後續處理，轉身撞見葉琛，他神色憔悴，抬手將一個香囊遞給我，語氣艱澀：“欣欣，我看你好久沒帶我給你的香囊了，我又給你重新做了一個，一切都是按照你的喜好來的。”見我遲遲沒伸手，他向我靠近：“這次沒下毒吧？”葉琛聽到愣住了腳步，他現在神情緊張，顯然沒想到我會知道。他低頭看向我，眼眶通紅，仿佛受委屈：“對不起，欣欣，我已經知道真相了。可是你當時為什麼不告訴我？是我一時糊塗，是我鬼迷心竅，我已經知道錯了。別離開我，沒有你我會死的。”說着就跪下扇自己巴掌，嘴角溢出了血跡。“你想怎麼樣都可以，只要你解氣。你打我吧。”我沒有說話，站在一旁靜靜地看着他。他情緒崩潰，嚎啕大哭：“欣欣，求求你了，理我吧！我真的知道錯了，我願意當牛做馬彌補你。”我毫不留情地反駁：“演完了嗎？”他錯愕地望着我：“我和你沒什麼好說的。從你出軌開始，我們就已經結束了。”他激動地握住我的手，語氣急促：“不是這樣的。你說過你愛我的，那肯定會包容我的。我只不過是犯了男人都會犯的錯誤。你要允許我犯錯，再給我一次機會。”我嗤笑一聲，推開這個恬不知恥的男人。“你不是知道自己錯了，而是發現一旦沒了我，你會失去了擁有的一切。從始至終，你愛的人就只有你自己。”真相深深地刺痛了他的自尊。“你不能這麼想我，明明是我給了你幸福，我來找你只是因為我愛你。”我不想再看見他故作深情的樣子，直接打斷他的話：“如果不想進警局的話，趕緊滾！”就在我以為一切都將恢復正常的時候，打開房門，葉琛正站在玄關深情看着我，脊背發涼的感覺讓我不禁後退幾步。“你怎麼會在這？”葉琛神色落寞：“我想讓你看最後一樣東西。”我警惕地走進客廳，看到了一件婚紗，這是你每次路過都會駐足停留的婚紗。我希望你能穿上它嫁給我。原來他什麼都知道，曾經是多麼渴望成為他的新娘。為什麼愛總在不需要時來臨？就在我愣神之際，葉琛拿出戒指向我求婚。可下一秒，我拿起茶几上的水果刀，將婚紗撕成碎布。我轉身堅定地看向他的眼睛：“葉琛，我永遠無法忘記你對我造成的傷害，我們永遠不可能繼續在一起。我不要你了，別再糾纏我了。如果你曾經對我有過那麼一點點喜歡的話，別再來打擾我的生活。”他神情呆滯，一言不發地離開了。我正在收拾東西，收到了奶奶發來的短信，在我離開前想見見我，回憶起奶奶過去對我的寵愛。我答應了。
剛打開車門，一陣刺眼的燈光就照得我睜不開眼。我抬手遮擋，聽見汽車的轟鳴聲。沈晶晶握着方向盤，笑容扭曲。去死！孔新杰拿命來！咻的一下，汽車朝我駛來，我拼命奔跑，意外跑進一個車庫，沒路了。轟鳴聲在地下車庫回盪，刺眼的光束不斷向我逼近。砰的一聲，劇烈的撞擊聲響起，一輛白車擋住了沈晶晶的撞擊，我被強大的力量波及，當場昏迷，失去意識。當我醒來時，身體一陣劇痛，醫院告訴我身體沒有大礙，好好休養。我顫抖地伸手抓住白大褂，他沒事吧？醫生愣了一下，回過神來，嘆了一口氣，情況不容樂觀，安全氣囊演出來蒙住了他，缺氧太久，現在還在隔壁病房觀察。我眼神裡閃過一絲驚訝。失去意識前，我看見葉琛毫無生氣地躺在座椅上，鮮紅的血順着脖子流了下來。歷史總是驚人的相似。3個月前，我從車禍中救下葉琛，3個月後，他又還給了我。從同事嘴裡，我知道了全部經過。自從比賽結束之後，沈晶晶就陷入了絕境。黑幕事件被揭露之後，她成為過街老鼠。人人喊打，不少人自發去他家扔臭雞蛋、爛菜葉，網民的攻擊讓他日漸抓狂。不少人看見他對着我的照片瘋狂咒罵發洩。禍不單行，他的網紅店也因為食品安全問題被要求整改關閉。說實話，這點我並不意外。當初跟着師傅學習的時候，他就心思不正，甚至為此氣死了師傅。但我沒想到葉琛居然真的和他一刀兩斷。或許這也是沈晶晶變成今天這副模樣的根本原因吧。在醫院休養1個月，我去監獄探望了沈晶晶。隔着厚厚的玻璃，她臉色憔悴蒼白，失去了往日的靈動。沒想到居然是你來看我。葉琛怎麼樣？我平靜地望着他，他沒事，已經醒了。沈晶晶，走到現在，你後悔過嗎？沈晶晶下意識想撩頭髮，卻被手銬限制住。後悔？我後悔沒有更快殺死你。是你毀了我的一切。憑什麼你輕鬆就能擁有一切？你做什麼師傅都認為你是對的，到我就是心術不正。他死是他活該。他控制不住站了起來，雙頰發紅，眼神裡閃爍着詭異的光芒。直到現在，我才真正看清沈晶晶的真面目。和她爭辯簡直白費口舌。你不配得到任何愛。身後傳來沈晶晶的怒吼：你又贏了，孔新杰，你很得意吧？我最討厭你這副假清高的樣子，真讓人想動手撕掉你的臉。你回來啊！監獄裡回盪着沈晶晶的哭聲。走出監獄，我心裡一片平靜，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。離開前，我去醫院看了葉琛，他消瘦了許多，滿懷希望地看着我。欣欣，你來啦！伸手想觸碰我，被我避開了。謝謝你救了我，我會負責你全部的治療費用，包括後續休養。他的手停在半空，聲音哽咽。你還是不能原諒我嗎？我不要錢，只想你留在我身邊，可以嗎？病房裡一片寂靜，一切都已經過去了。我馬上就要回家了，希望你也能放下。或許我們從一開始就不適合。病房裡傳來他嗚咽的聲音，眼淚滑落。沒有任何東西能留住你嗎？哪怕我去死。我看了他一下，毫不猶豫地走了。別再幼稚了，和我無關。早在故事的開頭，一切都不可挽回了。我回到了久違的家，爺爺已經為我做好了滿滿一桌子菜，站在門口迎接我，歡迎回家，我的寶貝。看着爺爺敞開的懷抱，積累多年的委屈全部爆發。對不起，沒關係，家永遠是你最後的港灣。他不欣賞你，
是他沒眼光，想起好幾年沒和這小老頭聯繫，愧疚淹沒了我。接下來的時間，我要好好陪伴這些真正愛我的人。1個月以後，我正在爺爺的餐廳工作，經理跑進來跟我說，外面有人要見我。我的心突然咯噔一下，難道是葉琛？出來看到的是一張陌生的臉，我心生疑慮。他露出禮貌的微笑，遞給我一個信封，這是葉琛先生死前委託我交給你的，是他名下所有的財產以及他想對你說的話。我瞳孔一縮，葉琛死了。我走後，葉琛買下了我們曾經居住的房子，回家接手了中醫藥事業。就在所有人都以為他已經走出來恢復正軌時，他服下大量有毒藥材，就是當初香囊裡的那種，死在了夜深人靜的夜晚。第2天被人發現時，已經就不回來了。我以為我會痛苦，但我已經放下了，心裡再無波瀾。代理人走後，我打開了信封。他說，他想回到我們最初相遇時，他想改變該故事的走向，再來一次，他絕對不會再傷害我。我嘆息一聲，撕碎了信件。過去都已經過去了，和現在的我再無關係。當我站在領獎台上，舉起獎杯時，才真正感覺到自由。我熱愛研究藥膳料理，絕不只是一個簡單的廚子。我希望能通過料理傳遞愛和健康理念，在觀眾盛大的歡呼聲裡，我獲得新生。從今天開始過一種全新的生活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麼想說的、想吐槽的，歡迎在下方評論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給人間煙火點個訂閱，我將會分享更多優質的故事內容。